浮生里的我知你不知。一，谁说浮生只能入宫选秀？在浮生我们恋爱自由，小哥哥小姐姐都欢迎你来聊。二，谁说浮生只要后宫争斗，做个咸鱼不好吗？晒晒太阳再去养个萌娃不香吗？三，谁说浮生萌娃只能随机选择，到处都有萌娃的身影，培养萌娃的方式有很多，还有各种萌娃互动等你来发现哦。生我情歌，邀你梦回千年变金。